家好，欢迎来到对话现场，和我们一起对话。可能大家已经注意到了，我手上拿着一本书，这本书呢是一本卖了几十万册的畅销书，叫做《三重门》。在北京和上海的一些书店呢，它连续几个月都位于排行榜的第一名。而且这本书更让人关注的呢，是它的作者，一个只有17岁的高中2年级的学生。这半年来呢，我们不断地从网上和报纸上都可以看到这个作者的消息，他的名字叫做韩寒。我们今天呢就来关注一下韩寒。在现场和我们一起关注韩寒的是来自中国社会科学院文学研究所的博士生导师，也是研究员陈晓明先生。还有一位华东师范大学专门研究教育的教授陈永林先生。欢迎两位。好，我想我们首先呢还是通过大屏幕来认识一下韩寒。今年18岁的韩寒是原上海市松江二中学生，自幼嗜好文学创作。初二时他就已经开始在少年文艺上发表小说。1998年中考时，韩寒因长跑特长以低于重点录取线14分的成绩被上海市重点中学松江二中录取。不到一年，韩寒又在全国中学生首届新概念作文大赛中荣获一等奖，题目是《杯中窥人》。这是由上海萌芽杂志社和北京大学等7所高校联合举办的高水平作文大赛。第二年，他又凭《穿着棉袄洗澡》一文获得第二届新概念作文大赛二等奖。2000年6月，韩寒发表了21万字的长篇小说《三重门》，引起轰动。该书刚发行即销售一空，上市至今销量已逾23万册。随后不久，他的另一部文集《零下一度》相继出版。这两部作品在北京、上海等城市的各大书店中均是排行榜上的热销书。只有18岁就在文学创作中取得骄人业绩的韩寒，同时也创造了学习成绩节节下降的惊人记录。1999年，在荣获首届新概念作文大赛一等奖的同时，韩寒成绩骤降，7门功课考试不及格，按有关规定留级重读高一。2000年，在出版《三重门》前夕，韩寒期末考试又有7门功课亮起红灯，其中包括语文课，因此韩寒不得不办理了休学。一个少年经历如此极端的事件，引起了全社会的关注和讨论，进而出现韩寒热。此时韩寒面对公共媒介表现出异乎寻常的个性，反叛、不守规矩，甚至津津乐道于7门功课不及格。另一方面，韩寒又独自居住在祖上的老屋中，阅读、上网，极力躲避公众和媒介的关注。录像看完了，是关于韩寒的一个简短的介绍。我想问一下两位嘉宾，你们听说过韩寒吗？听说过，听说过。陈先生听说过没有？什么印象？当然非常吃惊，就是一个17、18岁的中学生能够写出这种作品，同时获得如此广泛的社会影响，感到非常的吃惊和兴奋。像这种青年在国外来说呢，还是比较常见的，他有一技一艺，可是在我们今天的学校教学当中，好像显得他是一个不是一个很好的学生。其实呢，就韩寒会成为一个现象，得益于我们这个时代巨大的变化。如果说转回去10年前，我们这个市场经济没有这么发达，出版业的没有这么大的自由操作的空间，是吧？媒体没有这么大的对社会的支配力的话，那么韩寒要成为一个现象是非常困难的。就韩寒这个现象对整个社会，比如说发展，对传统的价值观的一个冲破呢，是起到了一个推动的作用。如果我们把握的不好的话呢，也许会社会呢会造成另外一种负面的影响。像比如说现在日本为什么班级崩溃了？为什么学校崩溩了？为什么高中生当中有10万多个人离校了？离校的高中生并不是像韩寒这样，他们并没有具备这个一技之长，是吧？所以说呢，我们希望呢，在这个提倡韩寒这个一技之长的同时呢，我们也要考虑到这个，对吧？一定的社会的规范。韩寒成为一种现象之后啊，有不少的中学生模仿他、崇拜他，但是也有很多人非议他、质疑他，我们应该怎么样看待？我从一个教师的角度呢，是不是应该首先我们教师反省一下自己？因为世界上呢，70年代理想的教师是个技术原型的，讲究一个课堂教学的那个最优化。可是到了80年代呢，教师应该成为一个学者型的，
因为你刚刚考场教学不用，还要管到那个课外学生在关心什么，这个校外学生在关心什么。到了90年代呢，教师的理想教师应该是一个反思型的教师。但是从另一方面，我认为了韩寒的现象更重要的是一个文化现象，而不是一个教育现象。其实他作为他一个个体，他不会对现存的教育制度构成什么威胁，因为大多数人他都会按照现有的一种模式去发展。首先教师应该反省自己，首先应该批判自己，反思自己，然后才能够正确理解我们现在青少年到底他们在想什么，他们需要的是什么。所以只有这样的话呢，我们才能更好的认识今天中国社会出现的韩寒。其实呢，我们看好像说韩寒是很特别很个人很那个，其实这种文化一直都是存在，说的久远一点，可能从卢梭的时候就存在。卢梭那个时候就在创造一种背离现在的主流社会的一种态度，一种个性化，张扬个性，张扬自由，那么和现存的社会的规范制度呢，造成某种冲突。那么这种文化一直是我们现代社会所需要的，不断的有人来扮演这种角色，不断的有人来行使这方面的一种职能。这边的那个观众一直在举手。我只是想就是说，今天我们之所以坐在这儿，并不是去关注韩寒这个人。如果作为他一个个体的话，他跟我没有任何的关系，他的任何的事件不会对我的生活产生任何的影响。也说今天我们之所以坐在这儿来讨论他，就是说韩寒作为一个载体，他表现了很多东西，包括社会问题、家庭问题以及教育体制问题。这位观众呢也说到了一个点子上，就是说我们要讨论的一个话题，韩寒呢，他不现在不仅仅是韩寒，他已经成为一种现象了，各种各样的媒体都在关注他。为什么韩寒会成为一种现象呢？还是从我的教育者的观点来说，就每个人呢身上他实际上具备了两种力量，一种是建设力，一种是破坏力。建设力是我们传统的，让他好好学习，天天向上，这个是我们传统的教育观、价值观都是这么教育过来。现在我们青少年当中这个破坏力的现象呢是非常引人注目。所谓的破坏力当中呢，分为内发型的和外发型的。内发型的是优越啊、自闭症啊。现在外发型的破坏力，比如说破坏公物啊、越轨啊，这种现象很严重。可是我们现在教育又提创新教育，实际上创新教育当中也带有一种破坏力。所以韩寒现象呢，是不是带有一种创新式的破坏力？现在我们社会呢，好像对青少年身上这个破坏力关注比较多。我同意刚才永明兄说的这个，它是教育方面的一个重要的现象，所以呢引起大家的关注。那么第二个呢，我想呢就是我们这个时代大家的文化消费需要，文化想象的需要，就大家需要这样一个有这样一个有个性的、率直的、有反叛精神的、这样一种年轻人。就是说你一个年轻的人，你要做到这一步，把你和现在的文化的这种适应性跟他打乱，你觉得很难，这需要勇气。但是每一个人心里都有那种冲动，有时候就想我就放弃了，我就不愿意去走这样一种路了，我就一个人背一个包，我就怎么，每一个人内心都有这样的冲动。其实我反复说，韩寒他其实满足了人们这样一种愿望，满足了人们这样一种想象。其实像韩寒这种情况呢，在国外是比较常见的。比如说像微软的总裁比尔盖茨，还有戴尔的总裁迈克尔戴尔，他们都是就是说中途辍学然后来办公司的。为什么他们在美国那样的社会没有引起说像韩寒在中国社会这样的轰动？我比尔盖茨，我不需要去上什么这个大学那个大学，我只希望去干我自己喜欢的事情，这样社会也不会去关注你。我也知道当时美国电视台或者报纸没有对他做任何的报道，因为在美国这样的事情太多了。现在中国虽然有包容性，但是它还有很多的一些就是说包容性之后的不确定性，它大家就会拿韩寒出来讨论说你这样做对还是不对。也就是说我们社会现在在进步，在包容，如果在以前不可能出现这种情况。我想其实呢我们对韩寒也不熟悉也不了解，所以呢我就到上海去见了韩寒一趟。因为我在很多报道上面听说过韩寒特别喜欢让采访他的记者很为难，而且在这个节目的录制过程当中啊，由于韩寒呢他的不确定性，我们这个节目录制的时间一直在不停的调整。而且韩寒在电话里面对我说，他说你是主持人，你就得迎接我给你的挑战。所以呢我想现场的观众朋友可能和我一样都听说过他，但是不认识他。我不知道韩寒有什么给你们留下深刻印象的事情没有？
哎，好。我对韩寒的两句话很有印象。嗯。然后他说过，七门功课，红灯照亮我前程，对吧？还有一句是，对于我的职业选择，我要么做乞丐，要么做作家。有一句话印象挺深，就是，他既然学语文嘛，学语文的话，他有两个窍门，一个呢是不看语文书，第二个就是不看作文书。我觉得这句话挺违背常规的。啊，我只是想，所谓三重门，就是初中、高中、大学这三重门。如果你不经过这三重门，可能你永远是个毛毛虫，或者是死掉，或者是变成飞蛾。你觉得韩寒他是毛毛虫还是蝴蝶？我觉得韩寒现在是这样吧，他可能是土鸡变凤凰。好。刚才我们说了这么多，包括现场的观众，包括我，包括这两位嘉宾，他们都不认识韩寒。但是我们今天现场呢，请来了一位韩寒的朋友，而且呢，据说还是韩寒的铁哥们儿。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这一位是上海萌芽杂志社的编辑胡伟石小姐。最开始你是怎么认识韩寒的？通过什么？当时就是我们那个萌芽杂志社联合九所那个著名高校，就是搞了一个新概念作文大赛。那韩寒的稿子呢，其实是最后几乎是最后一天来的。然后我呢又说我很幸运，就说我们一共有五六千份的稿子分投给一些编辑看。那么韩寒的那篇文章正好是我看到分给你。对对对，我当时看到了之后，跟那个陈老师陈教授说的一样，震惊啊，就是震惊，就是感觉上我再回过头去看他的报名表，那上面有他的照片，我一看，哇，不得了，这男孩子才16岁啊！哦，当时的确是非常兴奋，就像哇，那个文章因为写的太老辣了，就是说很有那种钱钟书的味道。那么当时我们里面编辑有一个不同的意见，说这个文章会不会是有人捉刀的，请人代笔？对对对对，所以说就我们内部把它定为重点嫌疑对象。然后他复赛就没有来，没有来的话，那我们这个大赛是有公正性。他既然复赛没有来，那当然就没有任何资格，就不可能有拿奖。我在想，如果真的有这样一个人的话，我想浪费太可惜了。后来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当时呢，就是还有那个评委方方啊、铁宁啊，那作家方方、铁宁，复旦大学人文学院的一个院长叫陈思和教授，他们就也想到了，包括叶兆言，所以当时就打电话去，打电话说，他说是没有接到通知。然后我们就决定再给他一次补考的机会。但是我听说他这个机会也是一个特别难的一个挑战，因为这个题目好像是出的特别难。特别难，因为他是重点嫌疑对象嘛，所以就是说我们里面的一位编辑啊，就要出难题来刁难他。当时呢，就是韩寒坐在那个桌子上面，桌子上面呢放了一杯水，然后一杯茶，就是那种带泡茶泡的那种茶。那么就是他看到那杯水之后，旁边还有一张纸，就是那个带泡茶的那个外壳。然后他就把那张纸揉一下，就扔到那个杯子里面去，然后说：“就这个题目，你给我写。”当时的确是想看看他的真本领。那韩寒的这个作文出来之后，评委对他的评价怎么样？当然，马上都大家都服帖了，知道这个文章不是别人代笔的，绝对是他自己写的，而且他的才能一下子就在我们那边得到了承认。谢谢你。谢谢。大家可能有一种好奇心，想知道韩寒这篇得了一等奖的这篇作文到底是写的什么？我把这篇作文呢带来了，我给大家现场呢摘一段给大家念一念。整个文章呢，有点半文半白，不是很好念。我挑了一段比较通俗一点的。中间有一段是这样写的：中国看不起说大话的人，而在我看来，大话并无甚。好比古代妇女缠惯了小脚，碰上正常的脚就叫大脚；中国人说惯了小话，碰上正常的话，理所当然就叫大话了。敢说大话的人得不到好下场，吓得后人从不说大话变成不说话。幸亏胡适病死了，否则看到这情形也会气死。结果不说大话的人被社会接受了。可以说韩寒很巧妙啊，他在这个一个小时就把这篇文章写出来了。他把一张白纸泡到水中的这样一个过程，从浸泡到成浆的这样一个物理过程，演化成为一个人从出生到被社会浸染的这样一个过程。我想说到这儿呢，咱们已经介绍了不少韩寒了，咱们现场的观众现在想不想见到韩寒呢？行，让我们用掌声请出韩寒。
韩寒，刚才一直在旁边看着我们这节目吧？啊。那么多观众朋友，他们都不认识你，但是他们都挺熟悉你的，是不是感觉到自己像个名人？没有，我土鸡。我看你的这个照片上面啊，那时候你还特别酷的一个，戴着一个帽子，留着一个短发，什么时候留上长头发的？我1月份剃的平头，然后现在就这样子了。所以有叛逆性啊。头发长也是叛逆性的表现之一，是为了这个原因留长头发的吗？不是，因为在学校里面不能留长头发吗？然后既然走出学校，就弥补一下这遗憾。嗯。这衣服是今天特意准备的吗？不是，这是听说北京比较冷，然后随便去借了一件。什么是你喜欢的呢？足球或者一些体育活动，还有开快车、摄影。退学的那个决定，你是跟你爸妈商量过了才决定，还是自己做的决定？商量过的。不是商量，是告诉。通知他们。我要退学了。他们都反对吗？一开始有些反对。怕成天赖家里用他们的钱，也多尴尬。后来你出书之后就不反对了。后来觉得我过得还行吧，挺好的。那你就是平时有什么心事啊？你都跟你爸妈交流吗？基本上不交流。为什么？因为，那你的心事跟你爸妈交流吗？我交流。哎，那就是我们不同的地方了。那韩寒，你这个对你的将来有什么打算吗？暂时还没有什么打算。嗯，那要是钱花完了呢？你的这个版税花完了呢？再说了，等花到花剩10000的时候再去想办法。我听说你的版税有50万是吗？差不多吧。陈老师，我知道你也出了10几本书啊，我冒昧的问一下您，您的版税有50万吗？嗯，这个。为了保持学术界的体面，我还是不回答这个问题。不过当然不尽人意啊，韩寒只有一个。如果说韩寒有很多个，也像我这样有很多个，那他的版税可能比我还低了。在上海，我们见到了韩寒很多他的老师和同学，我们把他们对韩寒的一些评价呢编了一个小集子，我们看一下录像的资料。在我的印象当中，他应该是属于比较合群的吧，而且很容易跟人家打成一片。他如果哪天中午不在教室里面的话，我们就会觉得好像真的是安静了不少。其实这个孩子呢，是不同于一般的，就是那种含义上那种学生的那个孩子，有一种少年的一种狂气。事实上，他至少有狂的资本。这点就可以让我没有话说，也可以说是一个普通的人，只不过他在有些方面比别人更有才能。那现在有些人就把韩寒当一个框，啊，当一个框，啊，好的、差的，啊，这个各种各样的名目的这种，这个就是评论者所带有的那种眼光的那种他的这种想法的他这种推论，都朝这个框里去撞。韩寒虽然已不在父母家住，但这里仍然留有他的生活痕迹。我们见到了韩寒的父母亲。反正我知道自己的孩子是不笨的，就是他没有好好的去，没有去花时间。他不想要的，你去再怎么做，他不会去做的。他想要了，他自己会去做的。你不要做，用不着做。我们家长呢也习惯了。最好呢让孩子听我们的话，那么其实有时候呢我们的话也不一定正确，那么他不听呢肯定也不听的道理。好，录像看完了。刚才那是你们的校长吗？校长还是老师？不是，是我们的语文老师。他说这个大家把韩寒当成一个框，有时候我觉得这是不可避免的，就是一旦一件事情变成一个事情，变成媒体的一个东西的时候，他就变成一个框。确实因为韩寒身上所反射的那么多的东西，我们把它变成框以后，它就变成一个符号，这个符号才有意义，这使我们去关注它。我觉得这是不可避免的。我们每个人看韩寒的时候，都带了我们自己非常主观的这种东西在里面。这可能就是它存在的意义。假定说韩寒和我们没有任何关系，就是一个孩子，他写了一本书，出了一本书，那我们哎看一看这个书，也可能表示高兴，也可能表示不高兴，就如此而已。
但是韩寒呢会被请到演播室，会被媒体、被网上大家反复去谈论他，确实他包含了一种东西。而这个东西呢，他确实可以从不同的方面去理解他，去装东西进去或者拿东西出来，这点是韩寒最不愿意的。但是没有办法，你变成一个公众的人物，就像美国总统一样，人们对你的各种各样的要求就多了。说明星也是这样，是四年一换的，韩寒永远不换。但是你有没有考虑过，对于媒体来说，韩寒可能两年之后就换掉了；对于舒适来说，可能韩寒一年之后就换掉了。但是我留下的东西换不掉的。也不一定，也不一定。像很多歌星啊、影星，他变成歌星、影星以后，他突然间没有私人生活，他感到这对他个人来说很不公平。但是有什么办法呢？这叫做一个象征资本，就你有这个象征资本，你这个象征资本可以使你的生存获得很多的利益，但是你就必须付出代价。一旦成为社会的公众人物以后，那么你对这个社会要负责，这个社会呢也对你，也从你索取一种东西，它是变成这样一种关系，一种交换关系。这个韩寒成为公众人物了以后，公众的个形象也要注意，是吧？我是今天就一下飞机以后再认识韩寒，给我第一个印象呢，韩寒就长发当中掩盖着一个比较英俊的，对吧？潇洒的，这个好像是我们一个现代年轻人的一个特征。可是韩寒还保持着啊他自己的一个特有的个性，他个性强了以后呢，跟共性的东西就相远了。那我特意问了他，我说你跟你是不是有真心朋友？他说呢，他有些好朋友，所以刚才的这个我们的画面也看到了，确实是有好朋友。不，我注意到了韩寒和他同代人关系很好，是吧？就很容易沟通。他可能对比如代表老师那一代的，比如像我们这个岁数人，他会很反感，对你们说话他不愿意听。就是我觉得这也是一种现象，就现在文化的一种现象，就代沟，而且这个代沟越来越激烈和越来越短。你看韩寒的这个三重门的时候，你有感觉到代沟吗？现在是这样一个情况，现代社会发展出一个后育文化，长辈向后辈学习，过去的社会是后辈年轻人向前辈学习，这个学习绝对是要亦步亦趋的，按照社会的一定的规程去学的。但是由于这个新技术革命呢，以及信息时代的到来以后，这信息量非常的大，那么很难说老的人在哪一方面就比年轻人一定强，这一点呢造成了年轻人越来越具有反叛老一辈的一种意识。那到这时候就得这个年纪大的向年纪小的学习了。在某种意义上来说是这样。那么我们研究院的那个老一辈的七八十岁的老先生开会的时候，教导五六十岁的先生说，你们这些中年研究人员当务之急是积累资料以利于将来搞科研。就是过去的是这样，就认为你四十岁以前你说的全是废话，就是你不能随便乱写文章的。这四十岁以前说的都废话，这是谁说的？那这你孤妄听之。韩寒，你自己的这本书啊，《三重门》啊，这个名字你取的是有寓意的吗？这名字你们觉得是什么就是什么吧。我发觉呢，刚才有一位小姐她说了很好，三重门呢，就是现在大人社会为我们青少年呢设定了初中、中学、高中、大学。韩寒呢是过了一重门，第二重门呢就离开了。就是，不过我当初好像三重门也没这么想吧。刚才好像那位这个小姐那是他想的啊。你自己的想法呢？你认为三重门是什么意思？我也不知道，我觉得这个可以做很多种解释啊。那你怎么会想到取这样一个名字呢？我忘了。你觉得你自己很有这个文学上的才华吗？或者是天分？我比较少拿跟人家做比较。觉得你自己呢？你觉得一孩子能写出这么厚的书容易吗？韩寒，我注意到你在这个书里面好像写过，你说就是五十年无人能及，这句话你是指你这本书还是指你韩寒这个人？这是指我这本书，一种比较谦虚的说法。那我想问一下这个陈老师，你也看了他这本书？一本书存在，他当了五十年之后没有另一本书和他一样，从理论上来说是这样。当然就是对于当代文学来说，它确实变化越来越快，就是各领风骚，过去说各领风骚数十年，现在是各领风骚三五年，现在出现了发生了各领风骚
可能就是一两个月，三五个月又稍微太快一点，这和我们这个社会它不断的要寻找新的刺激有关系。其实我们这个社会是充满了一个变的社会，但是作为一个年轻人来说，这个话是有意义的，他敢于这么来表达，敢于这么自信，我觉得这个精神是可贵的，啊。但是我觉得我听您的意思，从实际上来说，你就不同意这句话。你写你的东西当然要有你的自信吧，是吧？但是至于说到底会如何，我们现在觉得这样一个历史的变化的过程是非常难把握的。韩寒，你现在还写吗？写什么？最近还在写作吗？这个保密吧。你觉得有没有担心过自己将来会枯竭？枯竭？嗯。我还没担心过，因为我觉得照现在这个趋势的话，似乎还不会枯竭吧。好，我想看看现场的观众，这边的那个观众一直在举手。我看了你的书哈，你说你跟王朔相比，我想那个我没说过啊，你说王朔这小子很聪明，对吗？这不是我书里说的。你说过的话，不管是不是你书里说的，昨天嘛翻了翻你的书，首先觉得18岁的一个小伙子写出这样的书，我觉得非常非常的不容易。但是我就想说，王朔他有几十年的生活的积淀，他从这个文化大革命走过来，然后经过了上山下乡，他到现在他也不再怎么出书，因为他也说过他的文思要枯竭了。你只有18岁，也就是说从你真正的接触生活，可以从你懂事开始，你才接触生活也就10年，你怎么来和他相比？我没有想要和他相比过。那你又怎么知道我要枯竭了呢？因为你的生活的积淀远远不如他的深厚。那你又怎么知道我的生活积淀不如他的深厚呢？因为你的年龄没有他大。是这样的吗？冒昧问一下，你几岁了？我30岁。但从你的话中，我似乎还听出来你的生活积淀还没我的厚。是吗？我想就是如果只有这个问题的话，你应该去跟我儿子对一下话哦。有可能的话，咱们可以在网上去聊天，因为我知道你也上网，是吗？对。你上网聊天主要用什么工具呢？我不用什么工具。哦，那我想再直白的问你一下，你是用 OICQ 呢 ICQ 呢，还是在聊天室里呢？就聊天室里。哦，那看来你还没有真正的长大。也就是说，我想跟你说，如果你想长大，用 OICQ 和 ICQ 吧，那才是成人的世界。谢谢。这两个人玩上了文字游戏。好，听听这一位。您现在出的2本书都排到第一和第二名了，是您确实是有这个实力排到第一、第二，还是说确实是媒体在里头起了一个特别关键的作用？嗯。一开始这书刚出来的时候，肯定是媒体的炒作。然后后来就是凭实力了。我对看你的书啊，还是对看你曾经说过的话呀，就觉着人嘛挺狂妄。但是呢，其实我从生活中，其实我也挺狂妄。所以我想看看这个狂，就是说人到了一种什么境界的时候，可以有这个狂的资本。你今天来了，你觉得他狂还是你更狂？我觉得他更狂。我觉得我很谦虚。不是，你因为学文学没必要上大学，是吗？对，这是我说的。但是这个大学不仅仅是个学知识的地方，大学的重要的是有一个人文精神的熏陶。对，所以说我会有时候可能会去，但是不会去那里听多少的课。啊，你不听课倒也可能，如果你不感受他那个气氛，你不生活在其中，你怎么受这个熏陶呢？生活在其中未必非要有个大学录取我才能生活在其中。你平时这么进去的话，没有什么。没有学生证，你就这么混进去，没人会把你治安拘留的。你想进一个大学读书，你就进去；你想出来就出来。我呢是一名司法学校的学生，从法学上来讲呢，只有相对的自由，而没有绝对的自由。你怎么看待你这个？你不觉得你有点太过分了？我没觉得有什么过分的地方。那你觉得有什么过分的地方呢？觉得一所大学，你毕竟要尊重那所大学里边的老师或者校长，你想进就进去，想出来就出来，有点过了。就说你现在很红，但是有点太过分了。如果有一个大学他破格录取你，会去吗？也不去。为什么？资格不够，因为我还是在聊天室里聊天的嘛。
那我想问一下陈老师，您那个年轻的时候也像他这样反叛过吗？因为我是顺从了大人社会的价值标准，算起来还是算一个好的学生。但可是我认为韩寒也是好的学生，因为他在这个一技之长方面呢，他充分发挥了自己的特长，是吧？问题就是说呢，他在发展张扬自己个性的同时，如何合群，如何跟共性的东西呢不要冲突的太厉害，冲突的太厉害以后呢，也许会给社会呢带着某些方面的不稳定。尤其是信息化社会，尤其社会不断的多元化多价值观的当今社会的今天呢，更要提与他人共存。如果不与他人共存的话，我们这个生活在这个地球身上呢，就会遇到很多的麻烦。我也希望韩寒呢更好的生存，更好的与他人共存。为了与更好的与他人共存，所以而且更多的与人共存，所以我觉得你一个4年或者一个7年甚至10年泡在一个大学里面比较浪费时间，整天跟那些导师相处10年都可以做老婆了。那你跟你父母生活了几年呢？我跟他们生活了10年，但没办法做老婆。你父母是老师的话，你觉得这种厌烦呢还是一种必要呢？不是厌烦也不是必要，我觉得这是不必要。那么这样的话，你跟你父母也不能够共存的话，那么你家里就不成为一个现代的家庭，也许是未来的家。你现在是跟你父母住在一块呢还是自己住的？我是跟我的孩子在一起，对吧？我的孩子是跟你正好是同龄，也是高三的学生。我也希望我的孩子教育他，你更好的自己生存，可是你在自己生存的时候要与他人怎么更好的生存。对，我希望有一天你把你的父母也接过来共存。我跟我父母结婚的时候我就跟我父母共存。那我想问一下这个陈老师啊，那要是你的孩子像韩寒一样叛逆，你会高兴吗？我很欣赏韩寒的这个叛逆的精神，可是叛逆了过度的话呢，也许大人社会不能够接受。我发现大家和韩寒的对话都有一点岔开来了哈，就觉得韩寒这意思很难捕捉，但是一和他对话他就岔过去，一对话就岔过去。我们用一个词可能不知道恰当不恰当，比如说是一种另类的文化，他一直在制造这个文化，创造这个文化。韩寒现在他很害怕他说的每一句话是正常的，就你如果说什么什么他说是，他觉得这坏，他一定要说不是。这一点就是说，他在任何时候他都要考虑到我的回答如何和别人不一样，我的回答如何是拒绝我们现在的正常的解释。所以你永远是处在一个错位。说这个文化其实特别在70-80年代以后是越来越激烈的，它越来越具有一种反叛性，而且这种反叛的年龄越来越小了，过去是大学生，那么现在是中学生。去年呢，我把那个诺贝尔奖的获得者呢请到我们华东师大来讲演一次，他讲演的题目就是我的科学生涯50周年。他讲呢，偶尔偏离正轨走进丛林，你会得到惊人的发现。他就是说我走进了丛林啊，我跟许多政治家经济学家什么都扯进了丛林，可是呢我经过我的努力开拓了我自己的道路，所以我发现了半导体，我获得了诺贝尔奖，是吧？那么这个呢就是一个诺贝尔奖的经验之谈，偶尔偏离正轨的，可是不是你完全偏离正轨。所以呢韩寒也许偶尔偏离了正轨写出了三重门，如果你完全偏离了正轨，我想大概你这个三重门也写不错。他已经从那个秩序中解脱出来了，所以他是一个脱序的人。在我们现在的这样一个时代，确实我们生活越来越有秩序，越来越规范，大家都做好好学习天天向上的孩子，但总有一些人去满足你的内心的一种愿望，就是那种犯规的愿望。我感觉你这么说好像你年轻的时候也想过要这么样做。我们的命运，我17岁去插队要干非常重的体力活，那么没有希望，所以我必须考虑很多。那么种完地回来12点以后还要再登下去学数理化，我要思考怎么从农村走出来，他们现在怎么做都能够生存下去。我们那个时候只要你说错了一句话，你就绝对没有任何的希望。实际上这也是社会的一种进步。我相信是这样。我认为是那个我呢实际上也有过韩寒的当中的一段经历。
我在国外去留学的时候，实际上是大学教师到国外留学了。当时我们80年代初的时候，不允许大学教师在外面读学位的，啊，我就留下来读学位的。这个也等于说像韩寒一样，偶尔的偏离一下正轨。偏离了正轨以后，说呢，我现在不是照样回来了吗？而且呢，要比我如果没有在国外拿取一个学位的话，但如果当回来以后，跟我现在拿了学位回来以后是两回事情。所以说呢，偶尔偏离正轨呢是必要的，可是要适度。我想的就是，如果说把韩寒做一个个人来理解，非常好理解，他可能就是你的一个朋友，就是你身边的一个年轻人。但把它做一个文化来理解呢，可能更好理解一些。那从你的这个思维来说的话，你想会跟韩寒说什么话？我不想和他说话，我只想，我只是觉得可能我们也私下我们会成为一个朋友，但是一旦我要对韩寒现象做一讨论，我肯定不会在这个公开场合我和他对话，对话是徒劳的，是没有意义的。他是拒绝回答，他拒绝你的一切的说辞，你的思考和他必须这样表演。我使用这个词啊，这个表演是很可贵的，也是很重要的。我们的文化需要很多表演的这种文化英雄，各种各样的英雄。有时候我倒是觉得他们也很累，就他不能说正常的话，他不能和我们常人一样，和常人一样就是见到人没有想象，就是把他赶下去，我们另外搞一个。你是不是说韩寒已经在为了维护韩寒这个品牌呢，而不能不像现在这样表现？这个对，其实我可以觉得去问一下我那哥吧，因为他跟我一直在一起的嘛，然后我平时是怎么说话的，包括我平时最自然的表现他都很清楚。不，我不是说你这样不好，不是说你这样不自然变成表演，这些都变成下意识了，就你自然而然的在生活中也在表演。你就真实和表演的界限在什么地方已经是非常非常难划分了。有些是自然而然的去流露出来的，有些是在经过一段时间的自我暗示以后，他就获得了这样一种状态。他作为一个文化，那么他被加进了很多的东西，他被媒体、被出版业、被这一本书、被他写的书、被他的那个七门功课不及格是吧？被他说的话等等等等，他被这些东西堆积起来了。我们所理解的就是这些被堆积起来的韩寒。而韩寒也不断地往这个堆积物上呢再加，自己往上面添砖加瓦，不断地加东西。不过我说到这儿啊，我发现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就是我们的嘉宾在不断地说，韩寒呢在旁边跟个没事人似的，一直不开口。我想问一下咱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你们有什么问题要问他的？我早就注意到这个问题了，我看着他在上面手足无措，我觉得他像一只烤鸡。现在土鸡升级了。那我哪里看出手足无措呢？也从你这个年龄里面过来啊，看到你坐在上面，我感觉你有点惨。我感觉韩寒现在的笑容有点尴尬。对，因为你不能是对话嘛，是吧？这样说，你要说我也要说，我说你听，你说我听，这才叫对话。如果只是别人说我们来听，这不叫对话，这叫说教，对吗？没，这两位专家说的。毕竟是专家，太好了，那个我到现在还没琢磨过来。我想问韩寒的是，你是有天赋哈，你能走出来，你也能出书，也有稿费，而且很多人崇拜你。但你对你现在崇拜你那些同学，你有什么话说？是让他们继续留到学校受教育呢，还是说你们有天赋就跳出来？我没有什么话要说，因为我觉得这些决定，不管什么决定，都是他自己本人做出的。因为我出来，我没想到我要做谁的榜样，我就是做我的样子出来的。然后后面所有学的效仿者，这些都不应该是我去担负责任的。就是我想问一下那个韩同学，就是说，那个你不是特别讨厌学习吗？然后我没特别讨厌学习，我特别热爱学习，但我特别讨厌在学校里面学习。因为你在学校里面往往不是在学习。你出这一本书对外界有益还是有害呢？你觉得对你是有益还是有害？我觉得我没有像韩寒同学这么有天赋，有那种特长。你是学什么的？我刚刚上高中。意志是不是很坚定的那种？就是那种，你说我就倒。那你就别看了。韩寒，是不是你有特别好的老师？有吗？你觉得我有特别好的老师，今天还会坐这儿吗？是啊，那么就是说，在你从小到现在就没有一位好老师吗？你所谓的好是什么概念？就你特别喜欢他，他有很多建议你可以听得进去，
那么或者说呢，他在你人生的某一个关键时刻，他曾经帮助过你，而你认为又非常有效？没有。其实对于像韩寒这样的，就是这个个性发展取得一定成绩，或者说呢，在某一方面很突出的人来说，不仅仅学生需要个性，教师一样需要个性。我认为只有有个性的教师，才是最好的教师。韩寒，不知道你觉得这对吗？教师肯定先要有独创性，有自己独到的阅历，所以建议所有的教师今天晚上马上用 OICQ 去聊天。我觉得韩寒有一特点，就是特记仇。刚才那位女士抨击了他一下，他一直都记着呢。韩寒同志作为一个个体，他就有这么强的个性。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呢，我觉得韩寒就是韩寒。韩寒不可能代表所有的同学。在我们现在这个教育的体制之下呢，学校的教育包括美国的教育也不可能都出现是韩寒这样的学生。中国的这个传统教育呢，说句心里话，它有很多东西呢是非常科学的，比如说因材施教。我发现您最开始提到韩寒的时候，你用了韩寒同志这个词儿，而不是用韩寒同学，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我是非常平等的。我觉得大家一直在用一个教育学的眼光来看待韩寒，我觉得这可能是一个误区。那把它作为一个文化来理解呢，可能更好理解一些。我想的就是说，其实韩寒只有一个，就他就是这么一个很独特的一个个性，然后被我们的文化呢，然后制造成一个现象。没有说韩寒自己，也没有说他要影响谁。就韩寒个人来说，他必须是这样的，保持他的纯粹性。所以我就说韩寒这样，我倒是从另一个角度来说，我绝对不会去规劝他如何，我可能会远远的去欣赏他，赞赏他。但是呢，我知道他这样，他其实在走一条非常艰难的路。从他个人来说是很自然、很纯粹、很轻松，但是放在一个社会环境中来说，他其实在走一条很艰难的路。但是我祝愿他能够走50年，而不是走3到5年。但是呢，从我的角度这样来看呢，可能韩寒要保持他的纯粹性，他可能只能走3、5年。他如果要走50年，他就要到大学里面去，去跟大家一样。那么同样的，那个韩寒也消失了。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那么韩寒只有一个，那韩寒可以做韩寒的事情，可以走韩寒自己的路。那么其他的人也要走自己的路。其实韩寒他是一个个体，他并没有很多的。就是说他，对对对，他肯定不是榜样。我们就可以去理解韩寒，可以跟韩寒做朋友，当然也可以不喜欢韩寒，都可以。他就是那么一个存在，他就是那么一个人。好的，我觉得对。我想至少有一点我们达成了一个共识，就是韩寒只有一个，韩寒显然不是一个可以模仿和学习的榜样。有一个韩寒我们也不必大惊小怪。但是我在买这个韩寒的这本《三重门》的时候啊，我还发现了另外一个孩子。那个孩子呢叫黄思路，他和韩寒一样也出了2本书，也只有17岁。但是他跟韩寒不一样的是，他还是个品学兼优的好孩子。他曾是全国10佳少年，现在还是福州市学联的副主席。从3岁的时候就开始学习钢琴，在小学6年级就达到了钢琴的10级。我们今天呢也把他请到了我们的现场，让我们用掌声欢迎他。我介绍你的时候，我说你特别会弹钢琴，你也看到了，我们给你备了一个钢琴，是不是先给我们表演一个，好不好？好。
想你也听到了，你也弹完钢琴之后，这个掌声比你刚刚上场的掌声要响多了。对，我想问一下啊，思路，你这个去年去美国啊，是自费去的还是考的奖学金？奖学金，我寄了磁带去，然后他们，我报的那个第一志愿那个老师就给了我全奖。一块去的话，有几个这个咱们中国的孩子？就我吧。我好像是唯一一个中国大陆直接去，然后去完以后还回来的。那你为什么没有留在美国呢？我想在这里上大学。你今年高三，你准备考什么学校？我想到北京来。你来之前啊，听说过韩寒吗？你当然听说，人家像红的发紫，对吧？那你刚才在下面看了我们的这个节目啊，对韩寒什么印象？其实我刚才看，大概没听清楚他说什么，大家就看他那个样子，还比我想象好多了。就是我来的时候特别害怕，我就跟同学说你们就等着帮我收尸吧，怎么办呀。后来今天早上他来的时候，那个介绍我跟他认识的时候，他一看到我就先笑了，然后我觉得他笑的时候特别好看，就他现在笑得很害羞。对，我特别喜欢看他笑，然后觉得他不像，好像都有点不像报纸上报道的那样。啊，你都觉得他这样说会不会破坏你酷的形象？没关系。前面你看了黄思路的一点书啊，包括我的介绍你也听了，我有一个感觉，我觉得他特别像你这个三重门里写的那个 Susan， 你觉得呢？会吧。我倒是觉得他更加验证了我的观点。什么观点？因为他的钢琴真的弹非常的好。但是你如果从小就逼着他钢琴也练，小提琴、萨克斯、吉他一起来的话，他恐怕每一样都失败。但是他不仅钢琴好，他成绩也好，写作也好，还当过主持人，还是学生会的干部。领导。这个好像跟你那个全面发展、全面平庸的观点是不一样的。啊，因为每个人我觉得都能有他专的一面。这是最好的，人家最容易接受你的。你还没回答我那个问题，你回避了。你觉得他像不像 Susan？ 这个我们私下交流。那我想问一下两位嘉宾啊，就是现在是两个孩子都一样大，但是他们成长的经历和他们未来要走的道路可能是截然不同的。这两个孩子你们怎么看？听着思路的琴声呢，使我想起了我的女儿，在国外呢学了6年多的钢琴。回来以后，因为呢作业要做到11点12点，他的钢琴就不弹了。我们觉得很可惜，对吧？因为他小学3年级的时候，他曾经在一次钢琴发表会上呢这么讲：我希望随着我的琴声走遍世界，这么美好的梦就给打破了。好像是我想到为什么这个感慨无限。我是这样看，就说其实这两个年轻的我都是非常喜欢的，就是他们都是非常优秀的孩子。怎么说呢，就是黄思路他可能符合了我们这个主流社会的一种想象，就是说小孩呢全面发展，品学兼优，那么确实他今后的他比较容易介入这个社会。这个社会毕竟是要把大多数的人统在一起，然后建成一个健全的能够一步步的有序的发展的这个社会，所以就要靠像黄思路这样这个被称之为全面发展的这种优秀的这个少年，来这个使我们的主流社会能够发展。但是从一方面我也反复说，像韩寒这样的特殊的，或者我们叫他偏才也好，怪才也好，他也是社会所需要的，否则我们这个社会就缺乏色彩了。就是恰恰需要韩寒这样的少年，他来刺激我们的社会，不断地给我们现行的主流社会提出一种反思。也就是说只有一个韩寒，但是呢还有一个黄思路，这就是我们这个社会的丰富活力和希望所在。他们之间构成的一种张力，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对一个社会的发展是非常重要的。对，他们两个挺有意思的。一个呢，我们讲起来全面发展是我们的既定标既定的一个方针了，好像这个思路呢是我们工业化时代标准化人才的一个优秀的典型，而韩路呢就是一个信息化今后发展革新的当中一个突出的代表，是吧？韩寒是吧？确实韩寒的成功我觉得是非常非常的特殊的。我觉得门牙那位编辑小姐是做了一件非常大的好事，就是你的成功是非常偶然的。假定说他没有发现你，这是一个；第二个，假定说
这个出版业现在没有这么大的宽松度。第三个，现在媒体如果说不是对青年文化这么感兴趣，特别是网络的文化不是这么普及的话，那么你的成功也要打折扣的。再一个，假定说现在的经济不是这么发展，家庭给中学生的钱不是那么多的话，学生的购买力不是那么强的话，这在五年前都是不可能。我是北京红日中学的教师，人才是个综合素质的人才。那么这个韩寒很聪明，但是他现在我认为是发展的有点畸形发展，啊，没有全面发展。我希望呢，你应该是一个全面发展的这么一个人才，才是当今社会需要的人才。关于那个全面发展，我还是要说一遍，我那话说错了，我说自己打自己的巴掌，就是说什么全面发展就等于全面平庸。然后我现在回过头来想想，发现我真是一个全面发展的孩子，德智体美劳，我品德就不说了，然后我坐在这儿也不像个弱智的样子，对吧？从我们区里面100米到10000米我都是第一名。至于其他的，比如足球啊、摄影啊，我以前还学过素描啊、吉他之类的，乱七八糟的不计其数，好歹怎么算也是个全才了。而那些真正你数学都好、物理都好、化学都好、什么都好的那些三好学生，你拖出来，你给他一个照相机，你给他一个吉他，你给他一个什么，他什么都不会。我今年30岁，我也从你的年龄里面走过来，我也很喜欢文学。我当时有两个非常强烈的愿望，一个是要上大学的时候学古典文学，再一个我就要学幼教。但是因为我们家是银行世家，我妈妈不允许，所以逼着我学了金融。但是我上班只有3个月我就辞职了，因为当初不敢，我没有经济基础。但是今天你不一样，你成功了。就是社会需要各个方面的人才，数学方面、化学方面、文学方面、物理方面，还需要演员、歌星这些东西，这才是社会丰富多彩嘛，五花八门。但是人才，我说什么叫人才，不一定是大而全，对吗？一定要小而精才叫人才。我自己的孩子今年24岁，已经参加工作3年了。他当初在4岁的时候就特别的喜欢昆虫，所以搞昆虫一直搞到初中高中，就把别的功课几乎都不行了，我就开始抓他，让他在各科都要上去。后来大学毕业以后参加工作了。所以我在这里我就想提醒我们大家在座的同学，一定要把基础课都要打好。你如果要是不打好，如果以后你出了校门找不着工作，那个时候着急的是你的父母。那我想问一下您，就是如果说重新让您选择一次的话，您会继续让你的孩子爱好生物，还是仍然会像你现在这样的让他全面都好？从我本意还是愿让他在生物上更下点功夫，可是家庭当时有一定的条件。不过对韩寒同学呢，我是比较欣赏，但是如果要是说作为我的儿子来说，我不敢让他这样。我觉得韩寒的这个完全拒绝学校和排斥外界的这些环境和条件，我觉得毕竟是有点偏颇。那么在今天呢，本身中国的社会能够把韩寒和我们这个韩寒同志能够请到我们的演播室，能够让我们大家这样这个畅所欲言，这就像我们刚才陈教授所说的，这是社会的兼容和松宽。假如没有这个环境，那么我们今天这个节目就不可能存在。我想作为教师，我们有这种期待，能不能够更好地拥抱这个世界，拥抱生活，用你的爱心，用你的这种兼容性来去面对着所有的人，我相信韩寒同志你会取得更大的成绩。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对。那我想问一下韩寒啊，就是今天做了这个节目，有那么多的你认识的不认识你的朋友都跟你说了很多话，你有什么新的想法吗？没有。那你对你的未来会打算吗？暂时没有。可能韩寒你是不会考虑那么远，你不会想到你的未来，但是我在上海和你父亲聊天的时候，我觉得你爸爸他非常的在乎你。他在谈到你参加新概念作文大赛的时候，他的眼睛里面就在闪着一种光，他真的是由衷的为你高兴，而且他希望你的未来会越来越出色。这十几天呢，我们栏目为了做韩寒这个节目，我们整天都在讨论韩寒，我们看韩寒的书，收集关于韩寒的资料，可以说韩寒已经成了一个我们虽然不认识但却非常熟悉的朋友。我们听说你非常喜欢钱钟书的书，所以我们特意选了一套钱钟书的全集把它送给你。
这一套拳击送给你，代表我们栏目组对你的祝愿，希望你能够走得更好，走得更远。好，感谢现场的嘉宾，哎，谢谢你来参加我们的节目，谢谢，感谢现场的观众朋友，我们的节目到此结束。